時我哋都有請香港特別行政區行政長官曾蔭權先生，以及係後任行政長官梁振英先生陪同主席到台上。祝福我们伟大的祖国和香港特别行政区繁荣昌盛，亦都祝愿两地人民生活富足，希望香港各界同心合力，令香港这一颗东方之珠继续发光发亮。最后我们请胡主席跟我们一起唱歌唱祖国，一起庆祝香港回归祖国15周年。有请指挥周先生。Stop!